欢迎收看普通话新闻，我是朱子阳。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有：陈茂波估计，首季本地生产总值会有较显著改善；本港多六宗确诊，包括两宗本地个案，住在将军澳新堡城；印度新增近35万人确诊，再破纪录，医疗系统濒临崩溃。各位，政务司司长张建宗表示，政府会陆续为接种了疫苗的市民提供便利措施，而财政司司长陈茂波就估计，首季本地生产总值会有显著改善。财政司司长陈茂波在网志表示，在多个主要经济体大规模财政及货币政策措施支持下，环球经济见到有明显起色，内地首季经济增速加快，本港也在外围好转带动下，出口连续四个月恢复增长，相信改善势头可以持续。而疫情受控时，零售及十四市道气氛都会有明显改善。按形势评估，加上低基数效应，他指本港首季本地生产总值经历了六季负增长之后，应该会有比较显著的改善。不过，陈茂波认为，虽然失业率在17年高位回落，但仍有26万人失业，以及近15万人开工不足，这40万打工仔痛感仍然强烈。他指不少分析指出，接种疫苗已经成为抗疫工作关键一环，只有大比例市民接种疫苗，才能更好管控病毒造成的影响，比较容易进一步放宽社交距离限制，市民生活出行恢复正常，以及跨境商旅往返畅顺，经济才能在最短的时间内有最快速的改善。政务司司长张建宗也在网志指，本港整体经济近期有改善，但部分行业经营环境仍然困难，指雇员雇主同坐一条船，呼吁大家齐打疫苗，指政府会陆续为接种疫苗的市民提供便利措施，包括医院及院舍探访和亲友在十四聚餐以及旅游气泡等。无线电视记者许涵报道。多六人感染新冠病毒，包括两宗本地个案，没有源头不明病例，初步确诊少于十宗。两宗本地个案患者住在将军澳新堡城四座，两人都没有病征，是早间染疫的日出康城、绿英英文国际幼稚园女教师的家人。其余四宗15个案中，一名由菲律宾抵港的39岁女子验出带有变种病毒 N501Y， 检疫期曾入住旺角帝盛酒店，另外三人就来自印尼。昨天确诊的3岁男童也是染疫的幼稚园女教师一名亲友，男童居住的葵冲村小葵楼被纳入强制检测，居民要在明天之前完成检测。身穿保护衣的人员在小葵楼外清洗，屋村内设立流动采样站，没有开始已经有人排队。有居民指，由于大厦多人用电梯，担心有感染风险。也有居民指已打了2剂疫苗，不满仍要强制检测。政府指因应疫情，禁止菲律宾所有航班来港至下月初，估计有超过540名菲律宾佣工未能按时来港。日前，一名检疫后到雇主家中工作的菲律宾女佣确诊，并验出带有变种病毒。不少外佣放假都外出，变种病毒流入社区，他们会不会因此减少与同乡聚会呢 ？When they come here, we don't meet them. Why? Unless they are cleared of this virus. I meet my friend that I always I know. Don't go gathering too much, and don't go to the so many crowded people.政府本月20日起实施新的航班熔断机制，禁止印度、巴基斯坦及菲律宾所有民航客机来港14天。劳工及福利局局长罗志光在网志指，菲律宾首都马尼拉连同邻近四个省，上月底因疫情恶化再次封城。由于不少菲佣来自马尼拉以外地区，他们来港数字由上月每天平均60人，降至本月1至19日平均每天39人。而熔断机制实施起计14天，以马尼拉封城前估算约有840人，封城后应该是546人受影响，并非业界所指约1800人。
他指疫情及相关措施令新来港外佣减少，人数由高峰期40万人下降至约37万人，肯定会对香港雇主和家庭造成困扰。重申政府已延长新聘外佣签证有效期，容许雇主延长现任外佣合约3个月，雇主也可向检疫酒店商讨退款，减轻雇主负担。无线电视记者林凯玲报道。政府研究是否立法强制举报虐童个案，有儿童事务委员会委员认为，更重要是举报后如何有效跟进。5岁女童被虐待致死案，父亲及继母谋杀罪成，事件引起社会关注。发改会正研究设没有保护罪，包括立法强制举报虐童个案。儿童事务委员会委员雷张胜佳在本台节目讲清讲楚指，涵盖对象应该先包括老师、社工等专业人员，再逐步扩展至所有人，否则未必有足够的资源支援，也要有比现在更加清晰的指引。个法定的举报究竟举报给哪一些人，举报到去你是不是会透透切切地接我的个案，有些来到我们这里是经过了13站，即是说被人举报或者是转介去老师啊，去校长啊，去其他的机构啊，一路这样行呢13次。幸运的小孩没有即死亡，但是不断长时间受伤害。本次案件3年前发生，直至案件审结，相关立法仍然没有时间表。就算立法会跨部门、跨党派都接受，但是那个权和那个责任都在政府那里，即是我们的优次往往没有给到我们的小孩。这个也是令到我们整件事呢，即是只是头痛医头的。他透露曾因此质疑委员会的作用，一度考虑不再续任委员，又认为机制上委员会主席由公务繁重的政务司司长兼任有影响，应该改为委任一名儿童专员，以及将委员会变成法定机构，专门处理儿童政策。无线电视记者徐涵报道。全国人大常委谭耀宗前往北京出席人大常委会会议，他表示没有见到有香港相关议程，又回应指行政长官林郑月娥没有找他加入候选人资格审查委员会。他没有接触过我，当然社会人士当然是对譬如国安法、啊、对经法、啊、宪法有一定的熟悉的了解啦、啊、也都是被人感觉到他都是有个公信力、啊、对于有意见指应要求参加选举的人申报国籍及旅行证件，以及将来选委会任期结束后出现真空期问题，谭耀宗表示，处理相关条例草案时，全国人大常委会没有提及的事项，可留待特区政府处理，或向人大常委会提出处理。联盟领导人结束特，来看一下天气方面的情况。预测今晚及明天多云，有几阵骤雨。气温介乎23至26度，吹和缓至清劲偏东风。明天离岸偶尔吹强风。4点钟气温是26度，相对湿度82%。空气质素健康风险，一般监测站是低至中，路边监测站是中。紫外线指数是2，强度属于低。新闻报道完，感谢收看，再会。